长河调适。尔时阿难白佛言：世尊，若彼国土无须弥山，即四天王及刀立天，依何而住？佛与阿难：第三炎天乃至色究竟天，皆依何住？阿难白佛：行业果报不可思议。佛与阿难：行业果报不可思议，诸佛世界亦不可思议，其诸众生功德善力，住行业之地，故能尔尔。阿难白佛：我不以此法，但为将来众生欲除其疑惑，故问思议。就是业力啊，它是不可思议的。我们众生哎，造业力的人哎，也不可思议的。那请问诸佛的功德是不是也不可思议的呀？哎，这是很神奇的。就像我们现在哎，我们坐在这个大地上啊，我们觉得哎，这个很好玩啊，我们坐在地上安安稳稳的呀。那个天人处在虚空里，他怎么住呀？对不对？我们有时候想不过来，是不是想不过来啊？那你看那个小鸟在天上走路，你是不是也想不过来啊？有时候那个飞机在天上飞，如果这么落到地上，那么大一个，那么多吨重的一个飞机，你在天上能飘着，那这也蛮好玩的，对吧？到现在了，我还看经常有飞机场，有很多人跑到飞机场那拖着下巴看飞机，啊，坐飞机都还跟飞机拍个照，在想下来的时候回过头再看看，我刚才就坐着这玩意在天上飞的，哎。那个鱼在水里面飘着，你看水里游来游去，是不是？众生说：“哎，有的在水里，有的在空中。”哎，我们就觉得我们在地上觉得哎，很觉得很安稳。那小鸟才觉得地上才不安全呢，还是空中安全啊？那个鱼说：“我地上不安全啊。”鱼如果跑到地上了，那扑嗒扑嗒扑嗒赶快就往水里跑，到水里他就觉得安全了，哎呀那个哎，到水里就特别的那个自在放松了。那天人就是啊，就在天上天堂里，他就觉得哎呀那个是他的家。所以我们对这个业报，特别我们对极乐世界的这个美妙庄严，能不能升起信心啊？能不能升起信解啊？能不能想那就是我家？能不能想？哎，然后想请到我家去做客，好不好？哎，那我要问你们，既然极乐世界是你家了，这个娑婆世界怎么样？能不能脚踩两只船？所以我那个时候做居士的时候，这个问题我就想明白了，我就发愿求生极乐世界，我就想了，极乐世界是我家了，这个娑婆世界不要跟别人抢了呀，我极乐世界又是你的，我娑婆世界又抓住不放，啊，也是贪嗔痴慢疑，哎，还跟别人去抢生意。算了算了，哎呀，这个极乐世界是我家，娑婆世界我奉献奉献，哎呀，跟大家结结缘，客气客气。后来我遇到净慧长老，哎，他老人家也是这样，他说娑婆世界是凉亭啊，歇歇脚的呀，极乐世界才是我们的家啊，这个凉亭里有什么争长短的呀？有什么争长短的呀？你也凉亭里来歇歇脚，我也凉亭里来歇歇脚，争个面红耳赤，你是我非，还这个何必呢？大家客气客气好嘞。哎，后来特别学佛之后，特别关心社会之后，我就发现这个极乐净土
也别人有的说，哎呀，你看你们修极乐净土的呀，念阿弥陀佛的呀，把极乐世界当家了，你们不把世界娑婆世界当家了，你们是不是消极啊？你们是不是对娑婆世界建设、对社会主义建设是有消极力量啊？实际上啊，请问，如果都把极乐世界当成家了，都把这个娑婆世界，都把我们这个社会当成良田，大家都你客气我客气，你好我好，哎，我把我的东西给你，也不贪也不吝啬，大大方方做人，请问对社会有好处有害处啊？请问这个力量对社会上来说是积极的还是消极的呀？哎，这个社会才会一片和谐，一片祥和，才会欣欣相融啊，才会，对不对？才会一片和乐啊。否则，两个你眼红我眼红，就要争出你我是非来，就要做往自己怀里扒，也没有彼岸，也没有净土。每个人只有这一生，只有吃到嘴里才是自己的，都是贪嗔痴用慢疑，你也不退步，我也不退步，穷凶极恶，这样的社会还能住人吗？对不对？请问这个社会要信佛还是不信佛啊？要信佛啊，不信佛这个社会就糟糕了呀。如果没有佛教信仰，这个世界啊，不堪忍受啊。不能住的呀，这世界就完了。啊，就像我们虚云老和尚啊、元婴大师啊，很多大师赞叹这个印光大师一样，赞美印光大师。他说，他弘扬净土，但实际上是庇护诸中，他是为了振兴佛教，是为了悲悯苍生。印光大师啊。实际上，我们学修净土也是这样，意念阿弥陀佛，求生净土，恰恰是一个美好的人间呐、啊，是一个美丽的人生呐、啊，是一个不争不抢、大度宽容、布施利乐众生的一个人生。这个世界上需要这样子的菩萨啊，对不对？所以社会上人他不懂这个，他以为念阿弥陀佛求生净土，no，把我们这个社会的资源，你看到，都转移到极乐世界去了。他以为我们也是裸民了呀？我们不是的呀，我们是心在极乐世界，把这个生命奉献给这个娑婆世界呀，是不是这样？奉献这个世界，却不贪着这个世界的一根草都不贪着啊！奉献给娑婆，不贪不带一根草去啊！一颗赤诚的心，奉献给这个世界，然后心心念念回向极乐，回向净土。请问这样子的人，是不是娑婆世界的菩萨啊？这也是曲线救国啊，这也是净化人间、建设人间净土的一种方法。如果没有彼岸思想，怎么建立此岸净土呢？
一个人如果没有归宿感，这个此生怎能踏实的做人呢？心安理得的做人呢？佛告阿难，无量寿佛，威神光明，最尊第一，诸佛光明所不能及，或照百佛世界，或千佛世界，取要言之，乃照东方恒沙佛刹，南西北方四维上下，亦复如是。或有佛光照于七尺，或一游旬，二三四五游旬，如是转背，乃至照一佛刹。是故无量寿佛，号无量光佛，无边光佛，无碍光佛，无对光佛，阎王光佛，清净光佛，欢喜光佛，智慧光佛，不断光佛，南思光佛，无称光佛，超日月光佛，其有众生欲施光者，三垢消灭，身意柔软，欢喜踊跃，善心生焉，若在三途疾苦之处，见此光明，皆得休息，无复苦恼，寿终之后，皆蒙解脱。无量寿佛光明显赫，照耀十方，诸佛国土莫不闻焉。不但我今称其光明，一切诸佛声闻缘觉，诸菩萨众咸共叹誉，亦复如是。若有众生闻其光明威神功德，日夜称说，至心不断，随意所愿，得生其国，为诸菩萨声闻之众所共叹誉，称其功德，至其然后得佛道时，普为十方诸佛菩萨叹其光明，亦如今也。佛言：我说无量寿佛光明威神，巍巍殊妙，昼夜一劫，尚未能尽。所以佛陀这里亲自跟我们说了阿弥陀佛这个佛号所含义。本师释迦佛陀啊，跟着阿难跟我们这些所有有缘众生说啊，无量寿佛威神光明，最尊第一，最尊第一。我们这里面啊，这个理解啊，这个就是他是最尊，他是指最尊的时候劝导我们啊，劝导我们，跟我们介绍，实际上在佛法门里都是第一，没有第二。佛法有没有第二？佛法没有第二的，佛法是不二法门，所以照无量世界。请问有没有照到这里啊？那你有没有认得啊？有没有照到你啊？你有没有感觉到啊？你一感就不觉了，因为一感它就是，它不是不二，它就是二，分别对立。只要一分别对立，就不知不见。佛照我们，我们却不见；佛照我们，我们却不觉。请问是佛的原因还是我们的原因啊？我们的原因啊，因为我们就活在什么？我们就活在二里面。请问我们的眼根，我们的眼睛这个器官，能不能看到真理？能不能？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佛光还是这个色光？看到是色光啊。只要你看到色光，你就难以看到佛光。所以我们是南无佛，南无佛是皈依佛。你要皈依佛，你首先你要觉悟，我不能皈依这个色光、色尘、眼耳鼻舌身意，对色声香味触法，眼的六根对着六尘，六根你只要皈依根，也不会见到佛。你只要皈依尘，也不会见到佛。你只要在根尘当中分别，也看不到佛。所以观音菩萨在心经里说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我们就落在五蕴里，我们就认为落五蕴是有的，